看这一题，他说人造光源啊，就是这个光源啊，发光的效率是 R 啊，如表，这是表二啊，表中的这个流明啊，流明的话代表那个呢亮度啊，为经人类的视觉效率哈调整之后的照明单位啊，哦，流明是照明单位，哦，这单位是流明啊，然后呢这个是每什么呢？这个是每瓦，哦，这个单位是流明哈 ，L 呢 M 哈，啊每瓦，哦，就是说每瓦的话哈，可以呢产生哈多少亮度的呢照明，哦，如果多少那个亮度的光源，哦，这流明的单位是亮度的呢这个单位。好，那 A 的话表示呢油灯啊，钨丝灯泡 ，V 代表钨丝灯泡。C 代表呢荧光灯 ，D 代表呢发光二极体。好，那么他说哈，下列叙述哪些正确？我们看 A 选项。好，那，啊，这数值越大的话哈，它的效率就越高了，就每瓦哈产生的这个亮度，哦，产生多少流明嘛？哦，这每瓦的话是 0.1 流明，这个每瓦是15流明。这每瓦75流明，这每瓦300流明，哦，这个就是这个的亮度，就是它的100呢，那个50倍啊，啊这个是等于它的几倍呢？5倍啊，啊这个的话是等于它的20倍啊，等等啊。我们看 A 选项，红光光子的能量呢大于蓝光光子，这个当然错了，哦，这个我们知道这个光子，哦，它的能量，哦，是等于 H啊乘以 F，F 是光子的频率啊，那绿光的频率比较高，所以绿很亮，蓝光的频率比较高，所以蓝光光子的能量比红光光子的能量高，所以 A 是颠倒过来，所以 A 是错。这样看 B 选项，使用油灯啊，就是 A 了啊，释出的那个二氧化碳哈，与其他呢灯具差不多。这个都不会产生二氧化碳，哦，像这个钨丝灯泡，钨丝灯泡的话，它里面是真空的嘛，哦，它不没有那个二氧化碳跑出来，这些都不会产生二氧化碳，只有什么呢？只有这个油灯会产生二氧化碳嘛，所以这个选项是错的。这样看 C 选项，在同一时段提供相同的照明。钨丝灯泡产生的热能呢，多于呢这个呢荧光灯啊，同一时段的话，相同的照明，相同的照明的话，也就是说，这个比较低的功率哈，能够产生跟它相同的照明。那他说，荧光灯啊，荧光灯是 C 嘛，我们看，啊，这是 B 选项，使用油灯，哦，C 选项，在同一时段，哦，提供相同的照明的话，钨丝灯泡，产生的热的话呢，多于呢荧光灯，因为这个效率比较低嘛，所以它产生的热量的话，哦，比它呢要高了，多于嘛，所以 C 这个选项是对的。好，哦，就是说你相同的亮度，哦，比如说同样的功率的话，它的亮度是它的什么呢？它的五倍，它的五倍。那也就是说，它只要呢有五分之一的功率的话，就可以有跟它相同的照明。所以呢，同样的亮度，它的那个发出的热会比它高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所需要的功率比它高，所以 C 这个选项是对的。再看呢 D 这个选项。同一时段提供相同的照明，就照明一样的话，使用荧光灯，荧光灯是这个，所消的电能约是呢使用发光二极体的四分之一倍，这个消耗的电能要比它多了，哦，不是四分之一倍啊，应该几倍呢？应该是要倒过来300除以75，它的发光光率，
是它的这么多倍的。那我把它除以25的话，这个这是哎，这个可以除尽的，300哈，除以75，4×4520，2×3×40，所以应该是4倍啊，所以不是呢1/4倍，所以 D 这个选项是错的。再看 E 这个选项，在同一时段提供相同的照明哈，使用钨丝灯泡，钨丝灯泡是这个。所需要的电能呢是使用发光二极解极倍，就300除以15了。300除以15是几倍？20倍了。所以这个选项是对的。好，因为它效率比较低嘛，所以它必须呢供应呢更多的功率，它的照明才能够跟它一样。那它是它的几倍呢？就300除以15，就20倍。所以一选项是对的。所以答案应该选 C 跟 E。